电视小组连忙赶到现场，因为就在刚刚，张姓二姐亲眼目睹两个妹妹的亲生过程，赶快通报警方，却难掩悲伤情绪。我觉得两个很乖啊，怎么看不出来嘞？ 原来28号晚上，台中南平路福南街口一栋集合住宅，经传有一对姐妹寻短，三姐和小妹平时都借住在二姐家，三姐却突然全身是血，向二姐说小妹死了，二姐才发现事态不妙，赶紧叫救护车，将35岁的三姐送医急救，初步了解肺部3处刀伤都还没有脱离险境。 五楼都讲说他们已经吵一整天了，然后也都吵到邻居小孩，小孩都吓到了，对啊。 然后你的伤情看得出来，情况怎样？现场就是很凌乱啊。现场凌乱不堪，事后警方找到了一封遗书，两姐妹署名要写给父亲，还有二姐，内容提到因为两人长期患有忧郁症，加上多失业在家，不想拖累家人，才决定离开人世。三姐，哦，那个多处受伤哦，颈部，还有心脏，还有肺部，还有手腕哦，等多处哦，多处因为。 哦，有刀伤。民警拉起封锁线，搜索现场，发现了一把水果刀。两姐妹疑似就是用这把刀来寻短，不排除是加工轻生。警方还要深入调查，因为久病厌世，竟然选择走上绝路，也让最爱的家人痛心不已。记者台中综合报道。